下这个反评，一个大鱼就掉一个。这是他的分身吧？杀生丸，你是杀生丸吗？干，所以他的分身也有，也有经济，也有金装，是不是？你是杀生丸吗？哦，好痛哦！欸，很一次可以晕三个，欸，这个他这个他那个经济可以一次晕三个，一次可以晕三个，几率还是横向的还是可以穿透的？横向还是直向的？直线。这个，他的晕是横向还是直线？我们下来点测好了，过来一点，你过来一点。我看那个解说是，好像是横的。我们站直了，你晕看看。站直线，你晕看看。欸，哦，我没中啊，哦！如果等一下，他那个有障碍物啦，出来一点，出来一点，对，这样你晕看看，金腰带好像有弄两条，哎，没有晕到我，没晕到我，再一次，是不是前后不行？来，站一直线，好，不要动。来晕，欸，他怎么晕到我？还是太近了，再远一点。这到底是怎么判断的？我站狠的看看，那 CD 很久是不是 ？CD 几秒？感觉好像是狠的，不知道怎么晕。要贴着，要贴着，是不是？要这么近哦？他那个不是远，他那个应该五格以上吧？欸，好像是范围内，对不对？是范围五格内吗？范围五格内吗？没晕到，他技能说明晕到一个，好像几率不是很高哎，全晕的几率应该一定不会高啊。哎，对，嘲讽看看，那个用那个叫什么？那个叫什么？嘲讽那一招叫什么？嘲讽技能叫什么？忘记了。刚好测试一下那个挑衅哦。挑衅应该也是五格吧？用挑衅看看。可不可以那个，这样等于骑士有三招，类似三招晕技耶，紫技、紫晕、金晕、嘲讽，一定要敌猛吗？不用啊，不用吧。嘲讽我看看。可以把人拉过去那招，我看一下命中率高不高。幻影之剑，幻影之剑，靠呀！我放在幽冥防护，
组队有点 ID 哦，组队不行是不是？还是要退队，要退队。哦，哦，插队队了，不好意思，用幻影之剑拉我。紫韵好久，欸会耶，欸他怎么自动放这个？等一下，我被拉过去，怎么他自动放这个？再一次，我没有开耶。他会强迫你去攻击耶，这什么鸟技能啊？看，好好好玩的技能哦！我是代开啊，对，不克到光子。我跟来打一场啊，包。帮我测试暗器，我跟昂姑测一场。放幽冥可以攻击吗？大家知道吗？对，满的，满的。那我要放暗 A 不死吗？那等一下，笑一下。要对，技能全下。好，粉水，滞销。来吧，是不是要按放来干我？哎，干，差太多了，哎，差太多了，哎，喂，差太多，干，也差太多了吧？你这是紫禁全满的，是不是？没有破血。哎、欸，你跟沙僧玩打一场看看。来看他们打一场看看。我你们两个打一场看看。你们两个打一场看看。我看戏。欸、这个纸片蛮硬的哎、欸。这纸片算机体不错哎，他没装备哦，看一下哦，杀生丸 VS 那个 VS 纸片，哦，这只机体很强哦，对啊，根本就不是技术问题，靠腰嘞，运不到的问题，机体的差距问题，哎。对啊，杀生丸，对，哇，一山还有一山高，真的是一山还有一山高，一山还有一山高啊！它是顶金，这个是顶子。好啦，我跟那个 David 打一下，